给你们看一下这一只小和尚吧，是大白同款。大白，你怎么这么坏？可以欺负小家伙吗？不可以，乖乖的听话。这一只小家伙是大白同款，今年一共出了好几百只，这是唯一的一只，所以能够说是万里挑一。下午要下雨了，过来看一下呱呱。呱呱正在外面玩得很开心呢，但是外面的风特别大。前几天我看评论区，你们说他头上的毛像韭黄，他的脸上也有黄黄的腮红，你们能看到吗？呱呱是一只聪明的小宝贝。再带你们看一下这一只粉粉嫩嫩的小家伙吧，他也很乖，葵花鹦鹉性格都特别好。